这个小兰花胆小如鼠，一点风吹草动就被吓成这样。但是她怎么就偏偏不怕尊上呢？属下失言，尊上。 这林中有九只妖兽，属下现在立刻就把它们全部抓来给他。不必，这样反而引人怀疑。去把最弱的那只引过来。是。 是，英招。啊！你别跑啊！啊！这英招似乎可以感受到尊上。 要是我们再一直跟着小兰花的话，恐怕没有任何妖兽敢接近他了。那就先拉开距离。是。小印章，你好像长得比画册中…… 胖了一些，我给你带了你最喜欢吃的琉璃草，那，你多吃一些。法力不济，只能智取，趁着你吃琉璃草放松警惕的时候，对不起啦，小阴招。 干什么？芝芝，我要了。他是我先发现的，你发现的。考官有说谁发现的就归谁吗？没有。那就让开。我不，我不。什么？你不，由得了你吗？有私斗。先考期间，只要能捕获妖兽，方法不限。 所以私斗也不算违反规则。但一仙子，你法力这么高强，为什么还要抢我的？这只我可以不要，但是你一只也别想抓到。为什么？我记得我我没有得罪过你啊。不为什么，自己退出，永远不许再考。 我不退，你再说一遍。我不退。别忘了，仙考中允许私斗。我若一不小心废了你千年修为，把你打回一颗还没开灵智的破草，也是难免的事。还不快滚！快走！啊！你快让开！滚！啊！家滚你！快把那只怪物让出来！你来揍吗？走啊！走啊！走啊！你！我不退！平时。 你们怎么欺负我都好，但是今天我是绝对不可能逃走的。就算活出性命，我也要通过仙考。我一定要去永泉宫报答长恒仙君。你还敢提长恒？啊、还愣着干什么？ 难道难道我开悟了？小英昭，谢谢你这么帮我。 好吗？太好了，收了你，我就有机会去永泉宫侍奉长恨仙君了。 看着他，我去去就来。是。 是为何？林昭、啊，你怎么了？林昭，你怎么了？ 是为何？ you <laughs> 和小兰花他们被怪兽袭击了，咱们赶紧去救他们吧！站住，不许去！现在正是好时机啊！他们被怪兽困住了，那我们更要把握好机会，赢取先考。天助我也！ 丹一，丹一，丹一，没事吧？没没事，在这儿待着，哪儿也不许去。爹，小兰花，小兰花，大家分头找吧。好。小兰花，小兰花。 是让你在家里等着吗？谁让你到处乱跑的？你知不知道这里很危险？万一你被抓走了怎么办？就是这个畜生伤了你吧？什么畜生？你是说阴章吗？是你把他制服的？你倒是说话呀！<noise> 不要伤害他，英昭，你受伤了，我来给你疗伤。 这畜生伤了你，为什么不让本座杀他？他都这样了，我怎么忍心啊？不忍心？嗯，这不是人之常情吗？人之常情，就因为这个情，让你心慈手软，冲动犯险。本座现在就把你的情丝拔得干干净净，免得你再去送死。你敢？对。 我是感情用事，但若没有情感，那不就成了……嗯，不长叶子的树，永不开花的草，没了翅膀的鸟，反正就是残疾。你懂什么？无情便能分析利弊，无爱就不会心生怜悯。你若不同情他们。 便不会割伤自己，引开应召，更不会让自己陷入险境。大乔，不对，如果真的像你说的这样，我们每个人只顾着自己的安危，一盘散沙，我们早就都被应招吃到肚子里去了。